叶舒薇、贝耳朵，你们好，我是你们今天的跟拍摄影师，打扰了，你们叫我柯南就好。我叫小五。扮得还挺像啊。可不只是装扮像，我可是网友们票选出来明察秋毫的跟拍摄影师。我们呢，以前都是你们两个的 CP 粉，但是你们却用拙劣的演技欺骗了广大粉丝们的感情。所以我们这次的任务，就是在跟拍的过程中，用细节去证明你们两个到底是不是真正的情侣。我们要看到的是真正在一起生活的痕迹。进来吧。现在就开始吧。我可不是那些节目里故意做效果的摄影师，我的原则只有一个，那就是真实，绝对的真实。毕竟，新几次吧，黑死猫，黑多次。怪不得每次说肾是破的。你管好自己就好。我在群里可是被推为逻辑帝，任何真相都休想逃过我的双眼。换鞋。你们可以当我们不存在，但是我们会无处不在。当我们不存在，平时生活什么样就什么样。你饿了没啊？要不要我去煮点东西？你想吃什么？你做什么我就吃什么。我去做。嗯。叶水，昨天早上都是我陪你做的早餐，今天你得陪我做吧？好。慢点，请慢点，谢谢。谢谢。你昨天买的西红柿应该放在这里吧？嗯，对。要不你帮我拿一下土豆，然后把鸡蛋搅一搅，还有面粉，好吗？我口渴，去喝点水啊。好。喝点水。做好了，尝尝。啊，能不能有点出息？
我们舒薇就是这样啊，平时呢我会发挥想象，做很多稀奇古怪的东西，他都会吃的，而且他都说很好吃，搞得我自己都不知道到底好不好吃了。你们要不要试试看？呀，行了，还嫌你们撒的狗粮不够多。我吃饱了，记得把厨房收拾一下。早上不是我准饭吗？为什么又是我收拾？昨天你俩下手的时候，碗不是也是我洗的吗？咱们不是说好要轮流吗？我洗啊。请问这间房间是贝尔多小姐的房间吗？啊，是她的房间。两位身为情侣，是不是因为别墅太大了，还要分房睡啊？这里相当于她的书房，有时候她录音的时候需要一个安静的地方，就像我读书的时候也不喜欢被打扰，所以我们都有各自的空间。那这床呢？快点告诉他们你的习惯，别害羞，告诉他们。我的习惯就是我喜欢躺着看书，躺着录音，躺着学习。所以我房间里就有一张大床。对，你们两个平时在家就穿得这么正式啊？穿的呀，这不是因为你们来我们才穿那么正式吗？平时都是穿家居服的，对吧？那就去换吧，正好一起去看看你们的房间。我们的卧室就在你身后。换衣服也要跟吗？你们去换吧，我们就在这儿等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上来？我当然是来帮你们的，别问那么多了，我已经布置好了，你快去换衣服，快点，快点。我睡怎么可能在这儿？我睡当然是在我房间了。不在这儿。这个可以，可以，我给你快去换。不能光看这些表面的东西，没拍到他们睡在一起，谁能相信他们是真的？啊，师傅，那金牌他们睡觉。
好了没有啊你们？贝耳朵，你是根本就没有睡衣吧？我平时就这么穿啊，这么穿舒服又自在。啊，而且你没听说过人家说男孩的衬衣是女孩最好看的睡衣吗？你没听说过吗？小五，哦，看够了吗？走。我们已经相信你们是真正的情侣了。今天的直播结束，小五，收工。